市民时声，大家来听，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再次收看《市民时声》节目。咱《市民时声》节目呢，伫进前已经邀请过6位呢，有意要来挑战2018台南市长的参选人，到咱节目当中来说明伊的理念甲政见。那么今仔日咱要继续邀请到这位参选人呢，伊是无党无派，那么伊是伫女装界。也搁有伫这个建筑界呢，事业拢做到非常成功的一位人物，咱今嘛就来欢迎五彩集团的创办人林义峰林总，欢迎林总。主持人乡主县三冠楼的乡亲，大家好。谢谢。好，那么到底谁是林义峰呢？可能伊伫这个时装界啦、建筑界，大家拢熟悉伊，但是咱一般的市民可能对你就较生分啦。所以咱今嘛先透过一段影片来了解到底什么人是林义峰。林义峰是谁？我林义峰。我出世伫台南市中西区，读协正国小，13岁毕业开始就出来做工课，所以会使讲白手兴家，到21月我就打造五彩集团，到目前呢，我依然呢每天拢7点以前呢拍卡，49档如一日，拢无迟到。年轻人的活力。我曾经呢，遇到经济风暴，但凭着我敢讲、敢做、敢冲，还有国际观呢，加上讲我有成本观念、有时间观念、有创新观念、有国际观念，所以有这代我当运用我资源呢，会当互我危机变作转机呢，所以我团队也拢逆势的成长。CEO 的专业背景。我人生最大的愿望呢，就是做事业，一直开创我的事业，一直拍人客，所以我已经做到所以我走遍全世界128个国家，拢把台湾的好物件会出去全世界的行销。走访128国，经验交流。有人问我讲，你人生到即摆应该能享受你的成果的年纪你也要搁投入政治。伫我观察咧，现在台南人呢需要什么物件，乡亲需要什么物件呢？我林义峰绝对了解。他想要做什么？我将打造主体经济，活化新台南，让台南成为移居移民的好所在。经济市长林义峰，打造磁铁经济，活化新台南，让台南成为移资移居好所在。
其实呢，林义峰林总吼，伊是选伫4月1号愚人节迄一天呢，召开记者会，讲伊要参选啦吼。结果迄一天，阮这台的记者呢，嘛有去采访，回来了后呢，我就甲阮记者问讲，今仔日是愚人节，你敢是去互骗去？真正要选吗？所以呢，咱请林总吼，甲咱的市民乡亲来说明一下，你到底选真还选假？我做迄个第一块看板打碎，可决定要选啦。谢谢。是。好，所以确定要选就对啦，对啦，不是愚人节啊？为什么选伫4月1号愚人节这天？这个应该是巧合，因为阮拄啊做迄个为的时间性的问题。哦，是时间性啦吼，所以咧媒体界一片哗然，讲哇，这是选真啊选假，想讲你是吼咧替这个处长做功课啊，结果是真正要来参选。好啊，所以讲到遮吼，咱就爱来请教林总吼，为什么大家拢讲哇，你即马事业有成啊，应该好好享受你的退休生活嘛？啊，为什么你要来投身参选到2018的台南市长？是啊，这我甲主持人报告一下，甲咱的乡亲报告一下吼。因为若关心台南市的人，拢知影台南市已经20几年无进步啊，无重大建设。啊，所以咧，我感觉讲别个县市咧，别个县市一直咧进步，比做咱6都的拢用伫做上尾啊多。对啊。啊，所以咧，感觉互咱的市民感觉足有足的啦。啊，所以这点咧，就是讲我咧讲，咱一定爱甲别人无共。因为爱找一个讲实在要替咱台南做人活，伊有迄个能力，啊讲会到，做会到，对，有迄个建设经济就业，有法度人以后来创造迄个拢进出来的人，较是咱台南乡亲要诉求的人。啊，所以你也决定要参选吼，你的朋友敢是你的朋友甲你劝进吗？迄个朋友大家足侪拢我劝进，啊，但是咧。我家己呢，我主张，我认为讲，若要做人活，就无回头的，那回头就毋是要做人活啊。所以这点，确实是我的内心的坚定的所在。所以决定要参选了，就是一路向前。然后其实呢，咱为你的册啦吼，其实这本你出了这本书之后，我其实有好好的去研读，那从里面知道了很多林总的故事，在待会陆陆续续咱来做讨论啦吼。会当看出讲哦，其实林总呢做代志拢是安尼。不管遇到什么挫折，你就是一路向前。既然决定了，得一直行落去，一直走，对不？是。对啊，所以你也决定讲要来参选，这其实吼，大家有咧揣测讲，这跟川普当选美国总统有关系。我报告一下吼，美国总统咱是得到咱个尊敬。但係跟伊完全無關咧，因為川普係川普，我林立峰是台南市的林峰，對台南市的林立峰。所以是冇关系啦哈。不过川普其实他也是一个很成功的一个生意人，对不对？对，他是一个人才。对，是人才啦吼。啊，嘛来做迄个美国总统啊，所以你伫咧商界吼，嘛是一个人才，所以你认为讲你来投身，你来选咱的台南市长。不简单啊，但也尽容易者啦。尽容易者。对啊，其实你的朋友有人就叫你说你是台湾的川普还有说你是菲律宾总统狂人所以是，对啊，这个部分是希望说你可以带给台南不一样的未来吗？这是唔连我朋友吼，足侪乡亲的期待也是同款，伊期待也同款，所以足侪我讲你是台湾的川普，菲律宾的杜特利，因为因拄啊咧选举的年拄啊70岁，我若明年选举也拄啊70岁，所以讲有类似的所在，因为过去捌外人知影我做人话哦，敢讲敢做，敢用走。要做的要甲你做，所以曾经有一个台南市真出名，伊也做过副市长伊甲我讲林总你一定出来为民服务，因为你有你的个性，你敢讲敢做敢标，有国际观有人个特质，我负责来业卖讲，你一定要为台南市服务，这是我期待，因为即摆生意人出来是绝对对的，我当替台南做代志，迄是伊咧讲的。谢谢。毋过其实来讲着选举啦吼，选举你像讲好，嘛有足侪种嘛，里长、议员、立委、市长，咱若讲吼，你若讲来选议员，大家可能讲，这有谱，这绝对调。但是要选市长呢，你绝对要有自己一定要有什么信心，或者是说你自己的优势、你的能力，有资格来做这个台南市长，你的信心来主导。这个信心我来讲，信心到位一定要来对咱的乡亲啦。至于资格咧。我家己讲啊，在过分左左有余啦。因为确实我有法度建设台南市啦，
啊，我为着建设台南市到要做，你如果叫我做议员，我无兴趣啦。因为无主权咯。我有讲过了，2冬内，我若认为无当做，我家己死掉。啊，我2冬内个，你看讲啊，台南市这也咧做，遐也咧做，对吧？所以这是我个人的信心啦，对吧？啊，也是到尾乡亲会互我信心啦。谢谢。对，所以听起来真正林总，你做有信心无？吼，啊，你感觉家己的优势伫咧倒位？你要选台南市长的话，我优势哦，我优势是做第一重点。我本人就过去拢走全世界，走过128个国家。对，我这人用袂着。比如讲，若拜六礼拜，伊若遐困，我请坐落去看建筑，看都市的发展。哦，啊，所以一直看，一直累积，到尾，我有法度人甲台南的缺点，拢来集中起来，来做我的逐步的证件。所以呢，其实要互你为一个遐尼成功的企业家吼，啊来专心投向政治，因为足侪人拢讲吼，你要害迄个人，你着靠肯伊去插政治，吼，所以即马你竟然想要吼投入政治，所以咱知影讲政治路歹行，吼啊，所以你就是感觉讲，真正是对着咱台南市的市政有失望哟。我甲报告一下吼，因为咱台南市我头先讲过了。毋是失望，是大失望。大失望。因为咱台南市啦吼，人口流失无讲啊，啊，所以拢无一寡大建设，吼。啊，你敢了解吼？咱的人口其实，那咧以咱的大家长，即个时阵做6人，咱会流失2万几个。啊，咱的收入咧是19县市第16名啊，对吧？并台东搁较少。哦，所以足侪，咱的治安是18名吊车尾。咱的信心咧，较有林义安的案件是全国第1名啊！足侪，拢是互你想起来，想袂到的，真正差足侪。最近眼见杂志咧，伫迄个107年1月到6月做一个评比，做一个评比的，咱台南市是6都，拢做这项评比，咱6都咧是人变做拢第6名啊，其中第2名啊一个，第3名啊2个，第5名啊一个。所以拢总上介歹啊，调官做也无可能做遐歹啊。所以我感觉咱乡亲，毋是调官要做歹，要有能力的人才有法度做这工作。其实吼，一般民众伊可能会想讲哦，那个赖清德市长赖神，大家拢会普遍吼，民调拢感觉伊做了袂歹，啊，所以就你的看法，你感觉伊做了安怎？我感觉迄个赖市长足认真。但是我感觉台南的毋是认真就有效，台南足需要有法度计划，有法度人甲台南市做经济好，有一个计划，经济好，互伊有就业，有建设，全部好落起来。因为咱台南市确实拢总死水，而且上顶嗰个高污染，因为伊做工放假足大地，咱6都地图是第3大啊。对啊，地图第3大啊，咱的人口上介少，所有评比拢伫尾名，所以咱的大家长若无钱的，税单开的，来当做提款机，对吧？你百姓也会出，无像伊放即个财产我会来安怎甲你设计，安怎甲你工作，拢总无这个想法。感觉即点咧，我需要建议一下，因为还阁有同学，伊爱尽量较紧去处理这代志。谢谢。所以你拄则嘛有来讲着吼，你对咱台南市的发展感觉非常的失望嘛？但是市政是延续的，所以呢，安尼一年一年延续落来，你感觉讲历年以来吼，咱包括违禁情、苏南成啦、施志明啦吼，中产户口添载到偌清着，历年市长当中呢，你感觉讲因拢做了安怎？敢有你感觉做了较好诶？我感觉伊也做了足认真。但是爱咱乡亲你来评比，伪制品，伪制品啊！所以你就是嘛有信心，讲你也做市长的话，吼，应该拢会比因做了搁较好嘛。应该我信心是绝对有法度，无法度，以我这个年龄无需要出来弄这趟浑水。对啊，哎呀，对，所以呢，其实吼，大家拢会认为讲，你即马咧选举嘛，政党最重要，有政党伫背后支持，甲无政党伫背后支持，可能吼，这个当选的几率吼差真侪。所以你本身无党无派，没有政党的澳元，所以你敢会感觉讲，你来拍这场选战，你会拍做辛苦？若要为乡亲服务，绝对讲做辛苦。但是你若有心要做，乡亲目睭眼睛是雪亮的，伊到尾也认定你。如果无认定啊，我感觉讲，
我也已经全部拢交代了。信任的人，信任会去做，这个是可以。是今日你无迄个魄力，啊，无迄个能力人去做，安尼尔。那一般吼，伫咧评估咱台南市的选情啦，吼，就是讲，咱即马台南市只要民进党初选通过，因为即要开出来吼，即几届开出来票拢是民进党吼，拢是赢甲足济嘛吼。啊，所以呢，大家拢认为讲，啊，你只要民进党初选出线，迄位候选人，就是连讲咱台南市长的人选啊，你感觉讲敢真正是安尼？这吼，这就讲，伊像低估台南市的乡亲的智慧甲能力啊。因为你讲这2008年，以我看法，咱台南乡亲会来做一个公平的论断，会议接到一个信息啦。我感觉世间袂做个对哦，我们也祝福他。对。是啊，所以目前台面上嘛吼，咱知影讲民进党初选有6位已经就是确定有要出来选的吼，包括着即个现任的立委叶宜津啦、陈廷飞啦，还有黄伟哲、王定宇吼，还有民进党台南市党部的主委严纯佐，吼，还有前立委李俊毅，这6位是确定讲要来竞选着民进党台南市长初选啦吼。啊，所以因6位内面，还有包括讲，其他可能有意要参选的人选当中，目前你安尼看起来，你感觉讲你和民比起来吼，你的优势伫咧倒位？倒一位和你后边？我讲一下吼。嘿。所以第一重点，咱这6位拢非常的优秀。是。但是台南咧欠的吼，毋是欠政治客，台南并无欠政治，台南是欠一个执行长，所来推动伊的建设，推动伊的经济，推动伊的就业。种种，对啊，所以我感觉伊要甲我比无情，无比啦。但是我对袂对，我毋知。但是若要以能力哦，我绝对有才这样讲，有才这样做，甲因绝对无相共。我会当讲一句，咱这乡亲拭目以待，有迄个机会，我绝对照互你看。对啊。哇，真正好问到这，我感觉林总真正做有信心的啦吼。所以林总其实吼，做侪咱的乡亲朋友可能想要了解一下你的背景吼。咱知影讲你自细汉个可能生活较困苦，嘛有时阵就是吼去寄住别人厝内吼，有时阵三餐不继无物件通食。你是安尼艰苦囡仔大汉的，所以其实你更加当体会着讲，咱即马有一寡艰苦人的痛苦嘛，对无？所以这个影响，这嘛是对着讲你未来若是会当即种。你真正当体恤民心呢？这我甲报告一下吼，因为这种善人实在足艰苦，所以我确定后壁正经的伊会甲你报告。至于较早的人阮这年代的人大家确实的拢食无好，大家只要你有认真，即马大家拢成为大企业家，所以咱即马咱台南市的市政，其实伊若用迄个会枪，个手。安尼落去结合咱的过去所经验，甲我50档的经验拢甲 AI， 当市政府袂说讲起之于社会，用于社会，50档拢甲 AI 台南市，所以我口就咧讲，就是讲，互一拭目以待，无相共的台南市绝对有法度发展。谢谢。所以吼，我有研读你的材料，知影讲哇，你自细汉吼，国小2年级，恁爸爸是咧做即个童玩的吼，发明者，所以有咧卖即个囡仔米啦吼，你囡仔佚佗的物件。你国小2年级就咧帮爸爸咧摆摊咧卖安尼，对无？13岁你就去做学徒伫百货行，中分阁有无着一寡话，你看起来足无简单的讲你较有法度帮即个头家赚较侪钱，这13岁囡仔，对无？所以真正无简单。21岁你就创业啊，到即马你的五彩集团哇，横跨各界，你家己个人个走访了128国，所以其实呢，你的这个从商的经验，那你自己中间当然有遇到这些困难，但是呢，看得出来讲你真的是越挫越勇，唔惊困难，结果就是拍长手骨颠倒用，甲事业创造了更加好的点所以这就是敢是你嘛是安尼有信心讲，你也做台南市长会甲做甲如何？当然是安尼嘛至于因为我是做当家简历者，因为我10几岁14岁我就做业务，咱阮公司有7个业务，其实我一个人我足早以前拢公路叫车往坐6点，足早就出去。我一个人的业绩的，做平均6个较济，我一个人多做51%。你才14岁尔呢？对，无毋对，因为我会做51%，所以大家业务甲我拼的拢输所以我甲认为讲，这个机会我爱家己把，所以我18岁去提早做兵。
哈，啊，伊做两当的兵，啊，倒来就家己创立这五彩集团啊，是这样的。对啊，所以其实讲起来，你嘛是有做生意的头脑，嘛是天才啦。无啦，我唔敢讲啊，但是吼，为我非常积极。因为我敢工作大声，我49档从来不迟到的。我把大病哦 GDP 加 DOP 哦3200、2000我照常上班。哇！对，这是我的，甲别人我的伊个处所啊，甲迄个人，甲迄个忍耐啊，甲迄个创业哦的精神咧，我敢讲良心的台南我找无几个49档无伫倒。对啊，逐工7点拢去登卡。阮公司的保全同事拢会上我证明，到目前了安。哇，对啊，真正无简单啊！毋过这身体嘛是爱加减啊顾啦吼，爱有好的身体，才会当来做大事业嘛，对无？我甲你报告者，我身体是无差不多尔，但我一礼拜加4日的体重。哦，最近无亲戚哦，但按高雄又来台南嘛，其实迄是一底啊尔，迄是按家庭收来到湾里4公里半。哇！我来遐收2.20分。啊，所以你嘛是拢固定咧运动的。有啦有啦，一定爱运动，啊无迄个钱哦，你无迄个运动的精神的资助哦，讲你安怎拢骗人的啦。对对对，嘿对啊，吼有这个臃肿的身体吼，非常的重要。是。对，好，所以吼，你甲其他参选人，你感觉讲你上大的无共是啥物？我上大无共，第一点，因为政治人本哦，后尾拢讲拢无错，啊拢甲伊骗4字。哦，拢讲4字啦，像治理啊吼，咱毋是咧攻击，看见未来啦，什么前景啊啥，后别讲啊，讲到尾拢无做。你其实钱互伊，佮毋知影要安怎做。讲良心话，因为北内无物件，北岛内无物件，毋知影要安怎做。啊，所以到尾拢敷衍了事咧，为着困难就甲你过。我个人无讲啥，这个工作我也当无中生有，我有才调来做个，无钱有才调来做个，因为我有迄个能力，要安怎集资，要安怎迄，这是我专长。对啊，你白手起家的专长。我曾经呢，然后我分要倒，分20担袂倒，但是可能这个上轮，无跳半条票，所以会使安尼讲。所以我跟伊完全无相共。啊，搞只迄个 VCR 有讲过，因为你这 CEO 咧，有成本观念、时间观念、创作观念，对啊，啊，这个迄个行销观念。种种观念拢伫即个，咱讲我伫 CEO 内底拢有即个物件，啊，甲伊有折冲能力啥，遇到什么代志啦，有法度通去折冲，对啊，啊，无法度去折冲，比如我写节目啊，做袂有，这会个怎巧伊，也无人买啦，啊，所以你该想办法甲外国人安怎折冲，啊，所以这折冲能力我认为足有，会使安尼讲的。对，啊，所以你这届参选，你嘛是无要收这个政治现金嘛？这我报告一下吼，我是大小捐款无收，最第一重点就是讲安尼，因为我无希望讲有政治包来我白手我袂做的。啊，如果若有地市长，连伊的薪水我无会交弱势团体，因为我感觉我这个年龄是爱做回馈，毋是搁要趁钱的，要趁钱就毋对伊啊。谢谢。好啊，所以其实呢，咱知影讲，你已经有很多的政见而且是具体的，像有些候选人到目前还没有什么政见嘛啊，你一定把你的政见写到做具体的。我想呢，这应该让咱的乡亲好好来了解，看应该是想要甲票投给你。啊，所以咱今嘛就针对这些具体的这些创新的建议呢，我们来好好的跟我们的乡亲做一下说明。好来，咱今嘛为咱这经济篇开始来，咱你个第一点我甲咱这乡亲报告。储体经济，所以我这张报纸出来，有3位的议员、5位的里长来找我，讲啊，你也用这储体经济咧，啊，到那你那大家长对后壁来做咧，因为我这储体经济来讲，你搬来台南一个百姓，我贴你10万，啊，一间工厂咧，我贴你100万至1000万，是伊安那贴你，以你的请人数，甲你的资本额，甲你综合起来。来综合起来，我咧贴你的。啊，你若设厂以后，我来贴你，毋是袂设厂先贴你。啊，至于搬来台南的，我是贴你10万，10万我是以厝税、流水贴你，毋是一届贴你，你我搬地，我对市民就袂交代你啦。啊，所以个工厂先来，咱到即代咱的台湾全省的百姓市民来拢来吸入来台南，因为咱台南这无竞争力个人口上少。
工厂上少，所有拢无法当竞争能力。啊，所以我甲伊讲哦，一胎贴伊6万块。你若生一个贴6万块，啊，我实在利用这个时间报告一下。最近我看马克龙，法国总统马克龙，伊即摆咧讲的遐证件，拄啊伫我这9项有4项。啊，个福国甲福冈，日本的福冈，市长用了拄啊遮5项，因拄啊富裕政策也伫内底，土地经济也伫内底，开发建设啦，啊，甲迄个青年温馨住宅，我会看看。啊，但是我这是3月已经制作的。因即嘛，伊6月才得总统。所以是你先讲诶。无啦，咱唔敢讲安尼啊，大家拢共款啦。所以这有一个社会潮流的趋势，国际潮流的趋势。你要做，你若要做，绝对有法度。啊，你若咪做吼，当遐讲哦，当跋杯都无效啦。伊拢会讲，我讲这个形容，会讲袂做啦。啊，我这是会讲到会做的，甲人别人无共。来，比如讲我免税，对啊，我免税，我甲大家报告者，大家想啊，我收税金要安哇，伊个来催我。我讲我甲你讲，住用住宅免税。我们是在住用住宅免税，不是专拨给你免税。你比如讲，你营业的啊，绝对那叫扣税啊。啊，是你家己要摕免税啊。啊，所以免税是咱会当甲咱这乡亲无收的58万几户，一档伊会当减3亿3000万，对吧？啊，因为是啊讲主体用爱免税，咱免一层厝足可怜的哦。伊甲咱扣什么税？契税、增值税啊，啊个印花税，即摆佫一条哦，做迄个劳动人扣4条啊，较佫咧讲扣税，这绝对毋对的政策，一定爱改。你无改绝对毋对的啦。因为你扣安尼，啊，而且我还减到3亿3，来咱104年，咱甲咱的百姓放地税，刚扣过20亿空几。咱这105年估计出来，共扣33亿几，我甲行李3亿几呢，讲起来足公道的。而且因为我还无了解政府的财政，如果有了解政府的财政的方式咧，还会当过来减较济。所以阮房屋税，阮的主张是减30%，第2年开始每年按年来减10%。啊，伊的房屋税也是共款加收13亿几，较早25亿几，即摆收38亿几，所以伊拢总加收26亿，我甲会3亿几去行咱乡亲，这够过分啦，因为即个物件，毋免讲啊，这只要市长关于经过市议会甲审查部就会当甲落价啊，会当免收啊，所以这点咧，我希望咱市民咧，这点的工课一定爱做，毋是啊，卡市长啊单收啦，啊，袂是讲咱欠伊啊，一定可以搭把柄。并咧提款机构较紧，谢谢。对，啊来接续就是吼，做侪少年朋友关心的，大家拢讲哇，我出来钱趁尼少，我是要哪买厝咧？来，你的证件。这我来报告一下吼，就是讲青年温馨住宅，因为咱即摆少年的后尾较趁22K，两个红我加起来，佮挂迄个棍的后尾佮请假才4万块。4万块伊要买厝啊，有困难。伊共租厝来拢8000、1万2。所以我即摆讲，市政府足侪地，咱要来活用，咱来起温馨住宅卖，一坪8万8。后来讲8万8个成本，不管你成本有成本，这是我要做的工课。因为当去贷款分20档、30档、50档，因为咱台湾目前还未设计讲会当贷50档。对啊。其实个贷50档的部分哦，我会评估较2-5%尔，这会当参详。因为我33坪卖到290万。有负20%，较240万左右呢，所以伊来6分期1个月较77200尔，7000伊个当我买着主体咧，佮加净值，因为咱厝每10档我卖8万8 10档后，伊绝对上少13万5所以这就是讲，咱毋是土地无读的姑娘啊，但是讲良心咧，咱真正爱。这搭节散的时，咱爱甲伊支援一下，而且用安尼咧，咱台南的人口会增加，伊伫高雄买个平安较贵就搬来，伫嘉义买个平安较贵，因为咱这毋是过去讲国民住宅起一位尔，对啊，毋是起一位尔，咱比如讲即马，咱的台南都已经改做13区，所以咱会当甲伊分做起6区，咱新北较来起拢无法地。
心袂敢来去，因为这半市场来支援的。啊，所以因过去个用起的较来卖，啊，无人买较来乌白落价。啊，这种是绝对唔对的策略。哦，所以我即摆讲安尼，所以这少年家的，你两个阿母，你绝对有财点买一间厝。你若较有钱，你买43平；较无钱，你买33平。共款3房1厅1卫，对吧？所以这种的政策，确实正到要保护遐无可估量啊。对吧？啊，无你确实咧保护伊，逐讲凊彩讲，对吧？所以这种的，我感觉这个政策一定爱推行，因为我只有一寡日本的比例表，日本大50当时安那付钱，对吧？哦，啊，阮这有查过，比如讲，伫这个日本啊、法国啊、美国啊、新加坡、西班牙的。拢总有估咧，即种甚至美国到100单，对啊。啊，因为有人搁甲我问啊，做是毋是讲？林总诶，你啊，即个厝若50单到，安尼要安怎处理？我50单到较好啊。台北50单到吼，啊，伊重新重划吼，拄诶重划着，原来30平变60平，啊，个价值搁起来，伊要卖人多趁3倍4倍，对啊。所以这毋免你烦恼遐济。啊，即个物件咧。我敢讲做大声话，但我有才调来做，因为我本身对建筑的，我就是起厝咧卖人。啊，所以这种的，尤其我猫某较有法度来做出这个工作。啊，对啊，所以你做建筑做有研究的啦。好，来接下去用这个引爆摩登南区，做这人看到这个建建，拢讲，哇，这个是很不简单的，要有国际观哦。泰国的 night market， 西班牙的，哇，这个来说明一下做趣味的这种，嘿来。这我甲各位报告一下吼。因为这个咱的蒙阿坡有103家，啊，全部重话是780几家。南山公墓迄个对，没有错。啊，其实这物件自早就学的，哦，自早就学，啊，因拢无爱学。因惊讲我毋多做市长得失先人，毋多动脑筋的，还是万一安怎的？哦，因拢想足济。啊，其实咧，咱台南市这里学来个发展啊。因为啥？伊103家，比如讲阮家规划。就是讲你60卡，你20家，做迄个轮 market， 就是讲下晡时啊有好意思，20家哦，就要12间，哦，啊600间的，搁10家，600间来做即个crazy flight，就是讲即马西班牙已经80单啊，你一罐个人啊伫跳舞，逐条街个当跳，跳啊透早5点6点，哦，啊因为咱即马一例一休，大家会欠迄个休闲的所在。啊，尤其这样落少年，佮有好意思啊，佮耐买去的，咱无要做 flight， 咱 Saturday 也爱做，Sunday 爱做。啊，所以伊个来台南消费绝对2暝3日上少。啊，有这个机会，台南的拢情就走出来啊。哦，啊，如果咱对这文化部，咱有一个交代，咱要来学了，经过公投50炮话，我就法度做工过。你要我反对市政话，我去要阮斗我委员念你，反正我就是要做。啊，所以这个物件，你若无做2档内，这2档半，我迄个轮马去就有好意思互你起来啊。因为伊拄103家，我甲用伊53家尔，我个13家来做综合商业区，剩下50家1分钟会当有停60台游览车。恁若有伊做迄个兴达港，恁就有看，即下晡时啊1分钟伊停几台，才有10台。啊，所以咱这1分钟会当去停60台，伊要50家，啊，这50家你也当做小巨蛋，但是咧，这我惊台南的乡亲为何伊所关，所以这个做一个研究，甲去评估，啊，所以这一定不行，一定爱做，因为这哦，我来讲，高雄来30分，新营来30分，台中坐高铁来有40分，搁铁定才坐10分，嘉义塞车来也好，坐车30分。塞车来咧，来50分，所以这是一个台南的目前的心脏地，大家无人敢去动，我绝对该动了。因为你若要来动了，台南哦真正看无前途啊！莫怪咱的少年拢走来新竹啊，也是走澳洲做外劳啦，也是走倒。明日咱这兄弟朋友，比如讲咱在要看一个船啊，我讲你可以越南看，也是走中国看，也是走日本，也是走美国，也是走新竹。华人，所以咱台南诶，一定要一个观念，就是讲毕业为就业，你当台南有法度成家立业，而且我搁开一个条件，即若我经营3档半，台南诶6岁人咧，一人贴你1万块，
有者。一人贴1万块哦，你有算过了对啊？无问题，因为咱遐搭有一个2个旋风灵骨塔，迄利润300倍至500倍，你只要卖互人乌白包就好，由市政府来经营，迄利润真悬。哦，第2点呢，咱遮即头卖价位，咱卖20档、30档，咱用这来补充遮即个网啊，无爱伊要摕别位的钱补的，逐项拢有够啊，来开我遮已经有够啊，所以咱唔免下着钱出来，其实完全唔免下着钱出来。因咧行哪我就无了解啊，这已经忝5届，无人敢做啊，甚至我走拜访即个福州的一支塔。伊讲林总诶，你毋免讲啊，你个4年5年后壁佫袂做啦。当我甲伊沟通25分尔，伊讲你有法度做，我有看到你台南某一个市长会欺骗我甲伊无共，伊讲是讲苏安成啊，我甲伊无共，哦，伊暂时较好做，我即种较歹做，但是我有法度来甲伊做。哦，恁这条路歪过，我来掠得，我歹势甲伊讲足者，用一寡内幕，我要安做，我家己做。因遐来到我挖过，我当甲伊聊得。我就会当甲伊沟通伊满意，我满意，毋是我阿爸要甲你用啥，所以这是阮甲人无相共的所在，所以这种的效果咧，我感觉一定要较紧做，做了台南市的龙井就走出来，甲你挂保证，若无龙井走出来较找我，因为我行过128个国家，什么夜市啊，什么下晡市，人都看过啊，要咱家经营伊遐有人，我有迄个手腕。好，接续来 CEO 扫除毒瘤啦，咱知影讲你进前就捌拍过金光党啊嘛，吼，所以这对你来讲小 case 对无？金光党是我拍，金光党是我变300几万啦，我完全系偷倒转来减17块无收尔，袂输侦探变侦探更加艰苦啊！这有机会我甲乡亲分享。是，扫除毒瘤我是咧讲吼，因为咱遮即头食毒的，高利贷诈骗集团一堆。对咱是安怎讲？你来看，恁兜有出一个食毒的，我曾经伫法院顶讲食毒的我若无才调，你甲甲你共生拍破我拍3分钟。因为你食毒的，你若无甲掠起来你饲一个食毒的，规家我也飞啊。这个高利贷，这大家拢了解，这有问题，这我绝对会想办法去甲伊掠。因为高利贷要掠有一个困难，你爱人来报。伊个新闻定咧甲我报伊个。随我收个，若无我收个，我绝对来掠。我绝对24点钟到迄个检察处强行24点钟，我绝对甲关啊24点钟甲伊放。即摆你也着用1点钟就放出啊，我绝对甲关啊24点钟甲你放。至于诈骗集团呢，这上恐怖。所以这我有开讲1档后，你若要变呢，要变300万，市政府负责赔你100万，市政府是无钱赔你哦。这我也当来联络这企业做了较成功诶。甲伊共同来为这老人考虑，然后变300，你1包伊袂屈出死哦，你都无伊哦，因免2档就死啊，赢就赢死啊！所以会当来救。咱遮即搭袂说讲，咱遮企业家你有趁钱，我来找你讲。当我做到3档10个月，我无爱做啊。比如讲，你500寄一只，互我救即个诈骗集团，无甲你用的，我500万下恁兜来叫多些，无甲你讹伊。对啊，这是我的想法，甲我的政策，所以这种诶一定要读，尤其去年西港11月17日中我入报，这早人借3万还7万啦，要第二人搁伫遐要收利息伊不如来跳去西港去死，跳去无大金的警察局的知影，佫无主动侦办，佫伊要走甲因囝佫兼要偷我金5日开报甲掠5个入，所以咱的治安真正慢一拍啦，毋是我讲的。这警察当然大家做认真，但是你咧顶面的注意若慢一拍，永远就慢一拍所以我即摆佫甲各位报告一个K8嘉年华所以大家拢总知所以我即摆伫K8有调几只看办做编年华，所以若来问我，因讲是毋是物疏犯伫个手，什么人建做袂啦，结果编年华。伊讲我希望讲你出来当安怎有无变年化？我应该讲，我讲李长，我毋是说，因为你即摆硬体软体不交接啊，我爱硬体软体整理了，2档后，我会当互你看到业绩。我讲你遮一定爱搁加一个大型的考公司，还2个小型的考公司。有观光景点，比如讲我会想叫外国人来做一个3角玻璃头，我才200米，下骹兼做商场。
因为咱法国是4角的，日本是圆的，所以咱要做3角的，3角的玻璃头儿，哦，做一个灯塔底下，伊个变成祭典，啊，搁来做一个回转轮，拢总有担命大家尽量了去，啊，搁做一个曙光隧道，曙光隧道后壁甲120间至200间的饭店，这饭店呢，一暝卖你5万至12万，佮全台湾全省上过啊外国客家来，啊，伊个环境甲伊绝对爱足水。啊，自然个我都甲叫叫人家全部扭入来溪北啊，溪北个袂遐意思啊，因为溪北即马老人是全国第1名，逐个拢外流，啊，所以足严重的代志吼，所以即点呢，就是讲确实溪北，所以我溪北边缘我即马改做改挖计划，因为这确实个一定要安尼做，而且你做个里长，刚刚我讲遮做有理，我甲拢一针见血甲伊讲出来。所以这个安尼。对，啊来列护佑新政。这个护佑新政我甲各位报告一下，因为少人做啊遐艰苦，包括我家己人孙啊，所以采用骗1个16000、17000，啊是啊下早差不多要8点出来5点去带倒啊，1个16000、17000，我试问啊，人家我趁4万敢甘有会啊？因为伊暗时啊过，你是爱过。所以我主张一个 idea， 就是甲讲啊，学校无够，无即摆招生都足少，校改了做副幼做0岁到2岁，啊，甲伊收一半钱8000，啊，你个后尾要按公婆过阿嬷过的，后尾伊本身无要过，对啊，毋是无要过啦，要去日本佚佗，还是要美国佚佗，你会使下来临时叫我，啊，我绝对也是互你做托婴，啊，对个伊会介绍较悬，啊，所以阮就是讲一个护士。过5个，啊，这护士啊，就是拢护理校啊，生囡啊，还是拢这查某啊，生囡啊，有经过训练过的。啊，5班搁一个医生担校，对吧？所以甲你做，啊，第二点你要在拢有法拢保护透明的，无哦，你感觉你的囡仔有委屈着，无你讲咱的年头咱台湾两个小 baby 拢用 TVC 翘，对吧？啊，这个物件政府若知影，较无要做。对啊，所以若我讲校，毋是你咧讲的安尼，爱去教育部通过，其实这后因讲毋对啦。因为咱台南已经有影子啊，管理伫市长的手，伊自然个家己有法度通去做，迄拢是无法度通做，啊，拢个凊彩讲的，我绝对来做，对啊，啊，有做啊上几代，咱个责任的甲减10%，减到到尾剩3000块，人就敢生囝，对啊，啊，无即摆人口少个无才量竞争啊。所以这是阮的扶幼政策。好，啊，你的社会福利的长照是无保护？长照哦，我有甲伊讲，即摆咱的中央政府讲有做2.0长照。啊，所以我甲伊更替有做4养长照。啊，4养长照伊哪会甲伊过？因为是咱百姓，啊，伊是过私人事态为重，对啊。啊，私人事态咧，咱爱甲伊防止。所以我设计一个露出长照，因为不要少年的减轻了年轻世代的压力啊。少年个讲，你退休了后，啊，看要为社区服务，按做4点钟薪水哪里咧？啊，一礼拜看2届还是4届骑动，而还是带伊，就是像虎头埤、大冈山，这冷性的山，你爬过来载倒啊。所以你伫来过，伊会减少咧，绝对会减少。但是袂当讲私人事态啊，拢完全减无去，我无即个能力，我会做会到，我会讲做会到。但是原来啊6个，我等下减啊，剩3个、4个。这绝对的，因为可以讲，像我也共款，我即摆可以讲，暗时啊，绝对1点钟走游泳池自助，对啊，啊个下3分钟拢伫游泳池咧洗景啊呢，啊自然咧，你讲我精神足好，所以迄个甲咱无相同的所在，啊，咱有这个前科主见，咱会当家下来改来社区，啊，当互你做福建啊，当互你做遮有诶无所以万法只要你走啊，啥拢有，啊，所以这个爱用心去家做。啊，当然啦，爱咱台南市爱配合迄个理念，伊较有法度去做，毋是咱讲要做啦，这无可能的代志所以咱爱钱要安倒来，啊，这话讲啊 ，CEO 上厉害个，这钱要转息。谢谢。好，来。啊，其实你有消费迄清楚起来，因为咱即摆要甲改做3区，本来37区也是爱用区公所，因为即摆区公所管理是比议员搁较大呢。较早是一区凊彩个一个代表拢用议员咧做，不爱收做乡长。啊，所以你乡长，你若知影即间工厂
这间工厂着是伫倒搭，你按原料开始来检查，啊检查了后，咱的路边搭一堆，对啊，后尾连生意好倒步，一个倒步70几块倒顶，臭酸圆啦。你伫迄个食当皮条迄个味，你就毋敢食，啊人生意就做个，你要安怎？啊以后要安怎个袂使，政府也甲你管，你爱走说，甲这分担压入去内底。因为咱台南市是一个有水准的都市，较早一户2路3万家，咱要求一个，互人来遮食你安全，来遮观光的人加去增加，安尼就够咧。我感觉可是上出策。对啊，所以我也看法是啊，而且每一句爱搁对调去检查，你若无对调去检查，行久的时诶，迄个发条会连去。就是这样。对，所以以上就是你即马目前已经有的证件啦，吼，拢伫遮甲咱的乡亲有来做一下报告啊，吼。好，啊，咱吼，甲这先，待会有一个见面会的消息要跟大家来讲哈。好，啊，咱即马知影讲你已经决心要来参选台南市长哦，咱就看到讲台面上哇，拄侪即个要参选的人吼，拢四界去拜票啦吼，啊，举办即个吼什么后援会成立，去走摊啦，这拢一定有。啊，你敢有咧走摊？这我来报告一下，目前伊咧走摊，伊要倒伫选就对啦。所以呢，想法个安尼，伊伫咧拍知名度，所以我甲乡亲报告，我只有88地看板尔，拢伫外围，我市内无搭。是。啊，市内地搭后4万后3万，所以我家看因平均800至1000绝对有啊，1000地哦。因一个月上遮用2000万，一档214，啊，你讲这钱按倒啊，按财团来。啊！你到尾你会欠人的人情，袂绝对的。啊，这个物件我拢甲伊排除，因为阮出去搭较搭即块细地啊尔。啊个，伊讲搭这无钱的。啊，所以我市区拢叫因较辛苦去搭这搭2000地。哦，啊，这个免钱啊。哦，啊，所以这个是讲咱开源节流的一部分。我要啊想以后入来市政，我共款这个方式。啊，你若袂晓开源节流的，选你这个市长要创啥？啊，另外佫无建设。哦，看是安尼，我看法是安尼。所以哇，即马得吼开遐尼侪钱咧算啊，吼对，啊连工看要安怎共回馈对啊，吼，这部分，这苏克啊，所以但是你也安尼做话吼，你要选台南市长，你要拍开你的知名度啊，吼啊你要安怎来争取选民的认同？啊，我来报告一下吼，阮确实阮的想法要做，啊可能是爱即个党团的候选人出来，阮才有开始做。哦，系啊，我感觉这是浪费子弹啦。好啊，即摆大家都知影我要选咱就好啊。好啊，慢慢渐进就好。因为你确实有迄个物件，有要替市民服务，啊，你有迄个能力，市民一定会送一点温馨给你，袂当当中无。对。哦，啊，无一定讲啊，我钱也啊规大堆，哦，啊，你啊其实，这我感觉确实浪费太大了。对吧？是安尼。啊，伊遐个浪费，以后我做市长也是遮个浪费。伊也袂晓要安欠嘛。哦，所以我见解才对啦。对，是，所以像今仔日阮请你来上节目，你看到这侪市民朋友会当了解林玉峰这个人，哦，伊参选的理念，哦，啊，如果伊有认同，伊就会甲你支持嘛，对无？啊，所以就讲你有没有办什么样的活动？有嘞，我即马伫这个介绍来，我甲各位报告一下。9月23号伫迄个万里活动中心，哦，一个2点到4点，哈，所以我希望咱乡亲呢踊跃来甲我捧场。你本身是南区的人嘛，对不？吼，啊，所以你第一场选伫的这个第一场已经非完成功了，单区哦，已经非凡嘿，所以你这场算第3场嘛？第3场差不多嘛，吼。好啊，所以你大概办的内容嘛是会甲大家来说明讲你要参选的这个证件嘛？对，有足济啦，因为我搁是说当遮借重这个甲你转播一下吼。是。起码确实吼，咱台南市哦，你讲要叫人搬台南大。迄无可能啊！因为台南市的条件好出歹，台南市65岁以上健保为了家己搭，别个县市拢啊。像我咧讲，若有乡亲我讲，阮老爸我专来转去路德，健保毋免钱，已经转去3档啊。是啊。啊，你看人口嗰啲无够，去遮转去寄伫阮大姊遐。啊，你来看来像即个物件，咱的福利，5都拢有，但咱台南无。啊，林长行路工来检调伊。伊遐替咱做寡工课，啊，所有拢无，对啊，像阮即摆有一寡公关咧拜访任理长，因是讲啊大市长咧连水沟若无底称啥拢总无，吼，较早区公所有管，即摆是大市长本身咧管，所以我若奉劝大市长对啊，其实这若实在做工课，我们该换的要换，无钱要想办法，
因为这个大台南市啊，这大区都有你做，对吧？啊，你要想办法以挣钱嘛，以趁钱嘛，唔是这欠哦，袂说囡仔长个大着，啊，你佫无要食，啊，这欠遐欠，啊，你到底你当时是要有法度增加人啊？啊，你做人愈少了，迄个阮做业务袂说讲，啊，中南美洲去做啊，巴西啊、耕田啊、助理，逐位拢去做啊，秘鲁啊、墨西哥啊，你做到尾头啊一个虎头遐大，到尾怎变做鸟鼠尾，怎无人客去，对吧？迄拢唔对啦，哦，这是我一个形容啊，哦，所以我感觉你这物件，咱来用咱的能力，走趁别位，伊叫厂商入来台南，更加大家共存共赢，对吧？伊个调了，唔是讲。你这也不爱签，也不爱签，人倒一个要做，倒一个加入来啦。对啊，明明机会啊，大陆个伫遐搭咧查税啊，对。啊，你甲不爱派？老总哦，当听哟，要袂做，我就先派人去签准一四个上海、北京、大位个大商叫伊来食饭。你若要台南咯，这我台南有啥物优惠？对啊，你啊诱入来，人家入来，啊薪水甲增加。所以我讲一句话，互我经营2年后。即我大新比较较2万5，我绝对互你2万7。即使互你到3万，大约互你3万2以上。因为伊遐工厂入来薪水较我当然增加啦。你即摆个无得食头，互伊新德，啊，互伊签准，啊，互走去即澳洲，伊纽西兰占猪肉，对吧？安尼伊是较较法当增加。所以你做一个咱的大家长，爱有法度人走去做这工课，免啊甲伊互生财。啊！你无生财，就无农情，哦，所以这是我的见解，啊，谢谢。咱即马知影讲吼，民进党绝对会派人选出来，国民党嘛一定会杀一个。啊，所以你本身无政党嘛，你敢会考虑讲，联合一些就没有政党的，大家一起来支持你。我的个性吼，可能这是我较大的个性。我的见解吼，是讲百姓有认定我才会做。我联络伤济以后包好一块遐大款，我无法度。赶快嘛有包好了。大绝对有包好的啦。伊要做啥，伊要做啥。最近曾经有人来讲，你政见这个我有去做啥？我无市长也无做。那讲要叫我做副市长，我会执行这无可能啊！我无管咩执行，对吧？所以我咧甲伊讲，这毋是啊，咱要替市民做。啊，我已经讲出来，啊，市民有认定我，我也讲出来；无认定我也讲出来。那是台南的宿命论，对吧？啊，伊个无要选择我，啊，我若讲出去啊，我若是甲这条钱用出去啊，我毋是无用啊。我毋是讲来救水，讲到尾算完救伊啦，对啊，我是把我的证件全部带出来，他实代人就会欠这物件，就是迫切的需要，对啊，可以安尼。所以我处理经济，我也讲，迄阵我就甲伊讲，偌市长迫切需要，我赶紧派人去大陆招商。我也毋是讲为着我家己啦，吼，所以这点。谢谢。是好，咱最后吼，就请你做一个结论吼，看乡亲为什么乡亲爱来支持你？你讲有啥物话要甲因讲？哦，这我甲乡亲报告一下吼，这个是讲甲迄个一个台湾文物的总裁偏总裁啦，伊有写一张回来问我，伊讲啊像迄个冬瓜糖啊吼，拢淋迄个什么迄个淋迄个石花啦，啊高雄的市政府甲市议会啊，拢安两一边啦。啊，百姓吼食好死嘛紧啦。伊讲万一你做市长，伊是桃园诶，总部伫桃园台北啊吼。伊来问我讲啊，万一你做市长，你要安怎处理啦？我会讲偏总裁，即个物件就是讲，大家为着选票，啊，拢毋敢坦白讲话，拢甲砍票诶。啊，砍票诶拢无代志，砍票个无代志。啊，伊安尼是绝对毋对，百姓绝对会打结这先结这一大堆啦，啊，再来找检报。啊，即种来以后我做我个呀，上至官员、上至官员、议员，对百姓，我绝对甲你做。只要你50%的民意互我绝对甲你做。对啊，你要钱要煮要我走，我拢互你走。反正我会要做啊，哦，一定我处理来处理你什么恁兜的代志啦。所以甲我讲一句安那呢？伊讲我一句安，我足赞成你，台湾代代子孙有救啦，一定要引这人出来。所以为着安尼。佮带6个来阮公司，我加油。哦，迄是桃园的，啊，所以我安尼讲。啊，第二点我就讲，因为即马台南就无欠政治，毋能够像咱选政治定不出来，迄拢去骗人的啦。台南是要欠执行长去推行伊的建设，哦，开发伊的建设，哦，啊，以后人有就业有饭通食。啊，所以我希望讲，男女占两边啦，经济摆中间啦，这个咱目前足大的需求一定要做的啦。哦，这点我希望讲。咱的乡亲
会当了解这个目前的政府的情况，确实可以啊，袂属一潭死水，你涉水呢也无得流水，谢谢。非常欢喜吼，今日邀请到林总到咱节目当中啊，大家吼相信你有看咱的节目的话，你对着林义丰五彩集团创办人林总，伊来参选台南市长呢，话咱会看到伊的信心，看到伊的决心，吼啊，所以呢，伊嘛有提出真侪具体的政见。如果吼咱的市民朋友认同呢，就来甲伊鼓励，来甲伊加油。好，咱再一次感谢林义丰林总，谢谢你。好啊，谢谢朱启麟啊，谢谢咱孙主席啊，三关哦，乡亲，好，谢谢。好。那么再一次感谢哈，咱市民朋友的收看，咱市民时下就直接过一段了，咱再会。谢谢。